钟总到了。哎呀，今天天气挺好的。那是挺不错。你农场吧，条件是艰苦点啊。钟总都不怕胡，我怕什么？好吧。钟总，是要走1公里呀？这还远啊！以前我跟我爷走山路的时候更远了。可是路也太难走了。咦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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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早知我就穿个靴子来了。哎呦嘿！哎呦，可以吧？可以可以。钟总，还有多远啊？这怎么还没到啊？快了快了！哎，没事没事。我们村现在种植玉米技术啊，提高了很多，比你爷爷当时那种玉米技术还要好。当时你爷爷卖爆米花的时候，哪用过这么好的玉米呀？没有。哎，正好锅在这儿，我碰一锅，你们尝尝。好啊。好。哎，快！玉米，再来点黄油。每糖爆米花啊，这最原始的就是这么做，都是啊最天然的东西。再来点糖，好嘞。哎呀，开火喽！老钟啊，就是在我这儿买的玉米，回去呀自己辛辛苦苦研究，怎么做的最好吃。后来生意做大了，我们村的玉米都卖给老钟了。这日子好了，老钟也跟我说，搬到城里去住。我说我在这儿生，在这儿长，这都大半辈子了，喜欢这儿了啊！你看，那些小房子都是你们公司帮助大家盖的新房子。老钟啊，还是有福气，生意做到国外了，哈哈。现在老钟子，你来接替工作，以后会更好。嗨，您这说的。哎，差不多。好香啊！哎，我从小就是闻着这味儿长大的，这才是美糖爆米花最淳朴的味。哎，好喽，哎。
跟你说，我这脚现在可难受了，这算工伤，你得负责的。行，我给你买双拖鞋行了吧？老板怎么卖啊？10块钱一双。姑娘买拖鞋。嗯，那这双红色的适合你，显白。挺好看的。你别这样了，钟总，还不都是为了你们公司吗？行，你等我一下。跟你凑一对儿怎么样？你别开这种玩笑啦，钟总。哎呀，前面大货车翻车了，把路堵死了，回不去了。去看看。在说什么？等，我打电话问问。喂，李师傅，什么情况啊？啊，行，我知道了。那你也注意安全啊。什么？咱们的车也堵住了，进不来了。最早明天早上才能到。啊？咱先回农场吧，要不然晚上没地方住。这新品种的玉米城里买不到，我给你们烤2个，你们尝尝。饱口福。哎呀，差不多了啊，你还接着烤一会儿。好，我去给你们收拾屋子。哎呦，不用麻烦了，爷爷，我们自己来就行了。哎呀，东西放哪儿你们都不熟悉，还是我去。辛苦您了。谢谢爷爷。别这么客气啊。幸好咱俩今天吃了早饭，不然听到现在饿都饿死了。煎饼才是属于劳动人民的食物，玉米也是劳动人民的成果。你今天说你小时候跟爷爷在外面推销爆米花，应该也少不了风吹日晒，挺辛苦的吧？我呢，小时候跑得快，跟我爷爷一起在街上摆摊儿。只要有人过来呢，我就叫他喊大声一点。一开始呢，我们就这么跑来跑去，到后来爷爷开了自己的店，再后来呢，我爸把店越做越大，开了连锁店，开了公司，有了工厂，还出了国，做了各种各样的零食。哎呦，白手起家可真厉害！好羡慕你有一个这么幸福的家庭，他们应该也很疼你吧？他们确实挺疼我的，但是慢慢长大以后，到了叛逆期，他们觉得我太调皮了，总是惹事儿，觉得我多半是废物，所以呢，就把我哥带在身边，让他变得越来越优秀，成为他们的骄傲。这样，这么不公平啊！我听着都不开心。嗨，没事儿，我都觉得没什么。你现在要想起来啊，那个时候我活得还挺轻松的，没我哥那么大的压力。不过呢，我也有对不起的人。对不起的人。算了，不提这个，说了也没用。平时呢，晚上能看到各种各样的灯。很久没有这么清楚的看到星星。哎，你看，那颗最亮的那颗啊，就是天狼星，是目前人类已知最亮的恒星。在哪？你看，就那儿，那块，跟那块，它跟大犬座其他的星星连起来的形状，就像一条犬一样。天狼星就在犬的嘴上，看到吗？啊。谢谢你啊，好久都没有人陪我这么单纯的聊天了。怎么了？工作忙的朋友都没了？不是，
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我的状况变了，总觉得跟朋友不知道聊什么话题，也不知道算不算朋友了。逐渐的失去了一些朋友，可能是生活的常态吧。之前的事情，对不起啊。你这是道了哪门子歉啊？提案的时候，让你浪费了那么多的时间，我确实是个私心。什么私心？集团可能不需要这么一个小小的爆米花公司，但是我知道，爷爷当初创业是多么的艰难。要不是你的话，我可能也不会走到这一步。因为我在你身上看到了努力和热情，特别有生命。我这是没有退路。我家是什么情况呢？你也看到了。我要是不努力，真会挨打的。我也一样。既然大家没得选，那就一起加油吧。打不过命运，那就干脆躺平。那起码看星星看得能更清楚一点吧，站起来还能走得更远一些。来吧，好了。好香啊！我都糊了。哎呀，不好意思了，我们这里没有多余的房间，辛苦二位啊，挤一挤，也是凑合一夜啊，超天不周啊。没事，这不是我们也打扰您了吗？哎呀，是啊，要不是沈爷爷在，我们都不知道睡哪。是我们得谢谢您。您客气了，快休息吧。这该怎么说呀？太吵了吧！哎，沈爷爷准备了早饭哎。谢谢沈爷爷啊。你今晚几点睡？天亮。哎呀，路已经修通了，你们吃完早餐就可以回去了。哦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慢慢吃啊。谢谢沈爷爷早饭。等你播完，天都要黑了，赶紧吃吧，司机都快到了。终于回来了，感觉全身都要散架了。我要把自己拼起来去救火了。什么火？在跟你说之前，我得自己解决问题。走了。白乐乐，你怎么回事？为什么要抢我印刷厂的档期？明明是我先商量好的。你说话负点责任。什么叫做抢啊？我们确实是合作了，而且是合理的手段。
人张厂长都跟我说了，档期被占了，没法帮我印刷杯桶了，就是因为接了你的单子。他们确实是接了我的单子，我是听说你去找了他们，我也去问了。我跟他们讲，我说我着急要印刷一大批的宣传海报，我还加了费用，他们也同意了。可不是我让他们取消你的订单来做我的活啊！那还是你问了，你要是不问呢？你们冷静一下，冷静一下。我听你们这么说，这事儿得怪那印刷厂啊，是他们不守信用，见利忘义啊。咱们都是一个部门同事，没必要伤了和气啊，是不是？那你说我现在怎么办？小高，你等一会儿，我帮你打个电话问一下。乐乐，以后别干这种事儿了。知道了，谢谢居然姐。哎，居然姐出手，你这事儿咱们能搞定。行，搞定啦！虽然成本多了10%，但是能准时开工。谢谢居然姐。居然姐牛啊！慢点啊！哎呦，你干嘛非得自己去印刷厂啊？你们公司找乙方是为了解决问题，而不是要我制造问题。虽然我入行不久，但这点小道理我还是懂的。去哪儿？我送你。哎呀，不用了，我自己就可以。走吧，我正好溜车。哦。吃饭啦，来。哎呀，我妈现在都学会做这么多菜了，尝，肯定好吃。怎么样？这个味道啊，怎么有点奇怪啊？不会吧？我再换一个试试。这个好吃，这个好吃。这个好吃。我尝尝。怎么样？这个最好吃。我妈真厉害。好吃吧？怎么了？我这肚子怎么有点不舒服啊？不会吧？喂？什么？行，我这就过去。怎么了？啊，没事。我得。会吧？他们通知我说，仓库2楼的水管爆了，如果今晚不保护好杯桶，明天都得报废。主要现在不确定具体漏水的位置，所以要全部都做好保护措施。周总，那个防水布给你拿过来了。行，你们弄那边，我们弄那边啊。好，走。你好，您的外卖啊，祝您用餐愉快啊！谢谢。看来这个时候还在工作的人大有人在。哎呦，你怎么脸色这么难看？生病了？别提了，我吃了我妈做的大餐，吃完我整个人都虚脱了。
就听到工厂出了事情，我立刻满血复活。现在已经彻底死机。那你早跟我说呀，我找点工人过来做就好了嘛。你为了我们公司这点生意，不至于把命给搭着。哎，钟总都身先士卒了，我哪好意思不亲自上阵啊？再说，现在看到悲童的保护好了，我也就放心了。哎呀，我是真没想到，这活动的每一个环节都这么惊心动魄。大家都说嘛，苦尽甘来。咱们现在把这个项目所有的苦都吃完，以后就只有好日子了。4点半。你现在回去睡一觉还来得及。我怕我睡着了之后起不来。你是那种会睡着起不来的人？当然不是。慢点啊。喂，给你打了一早晨电话都没人接，我以为你睡着真的起不来了。我确实是没睡起来，你有什么事儿啊？我可能要让你失望了。出什么事儿了吗？他们通知我，爆米花工厂的电路故障，可能要停工一阵子，认真检修，不然工人的安全没办法保障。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哎，听说咱高贵今天周末还去跟我们甲方收集材料去了。那正好，高贵，跟我们分享一下你的喜悦吧。这样，大家来汇报一下最近的工作进度吧。郑高贵，你先来说一说好消息。我最近在负责美堂爆米花的中秋促销活动。汇报要具体的时间节点。你们不是刚去了农场收集材料吗？悲童也已经印刷好了。下一步呢？下一步需要支付印刷成本的定金，然后就可以出货促销了。但是吧，出了那么一点点意外。是你们这边的意外，还是他们的意外？我也是今天早上才知道，工厂出不了货了，可能咱们的货要中秋节之后才能出。啊？像这种不靠谱的客户，趁早不要管他，早晚都有这一天。这批包装是不是印着中秋节的图啊？我记得好像有童话故事世界之类的画面，好像还写着中秋野团圆之类的字吧？那这批货要是中秋节卖不出去的话，就会变成废品吧？不是，那现在意思是咱们公司也得担这个风险？啊，不行，心脏受不了。那咱们公司是不是得给印刷厂打款了？我之前承诺过，由我们公司垫付。郑高贵，跟我来一下。老大，我知道这个事儿有点麻烦，但你放心，我说我自己解决，肯定我自己来解决的。真打算自己承担啊？那当然了，我说话算话的。其实当初在接这个项目的时候，你就应该提前料想到结果，在执行环节会出现各种各样的意外，让这个项目进展不下去。很不错。老大，你这说的什么话？都出事儿了还挺好的。我是说，虽然你做事情莽撞了一些，但是你敢想敢拼，比其他的同事好太多了。我跟你还是一样新人的时候，胆子还没你大。不过这么看来，跟我新人的时候还挺像的。想好怎么办了吗？
这是什么意思？老大，我打算最后再尝试一下解决这个问题。如果失败了，就按照我之前说的，我自己来承担成本。这张信用卡是我爸生前留给我的，它的额度足够支付印刷成本。现在轮到他出场了。你这是打算让公司先向印刷厂支付费用，如果美堂那边不给我们付款的话，自己来填上这个窟窿。那如果美堂那边成功付款了，能不能让我提前转正啊？可以，我会向公司申请按时支付印刷费用，这个还是还给你，剩下的好好加油。谢谢老大，我一定会加油的。加油！多么痛的领悟！我一个人扛住了整个工作压力。你这是什么公司啊？领导还甩锅给你？是我怕领导为难，押上了自己全部身家，只能孤注一掷。你别为工作上头啊！玩这么大没有必要。高贵呀！这次物料成本你真得自己付了。是啊，我跟老大就是这么承诺的。啊，新人就别逞强了。根据我的经验啊，这美堂是不会付钱了。就是啊，公司帮你垫付的钱不可能是没有代价的。要是你还不上的话，这些事情都是能想办法解决的嘛，又不是说现在已经到绝路上了。那你想什么办法呀？你要是还不上的话，你就成信用卡奴隶了。你想在咱们这儿打工打一辈子，打成老太太？我现在就想办法解决去。哎，小姑娘，哎，站住！不是你来干嘛呢？这不能进来，快出去！来，出来！出来说。这里不是美堂的加工厂吗？是呀，怎么了？啊，我就想来问一下，这里电路是不是出问题，需要停工检修啊？不是，你是来干什么的呀？这事儿跟你有关系吗？啊，我是美堂合作的公关公司，还等着这边的货做促销活动呢，所以想找负责人了解一下情况。哦，你这样啊，让负责人过来接你一下，要不然你进不去啊，听见没有？不是，大哥，我也不是骗子啊，不信你可以问你们钟总。什么钟总不钟总的？我跟你说了，在这儿我们厂长最大，你快赶紧回去啊，要不然报警了啊！快！给你打听个事儿啊，就是这次停工检修是什么原因？您清楚吗？这我怎么知道呀？反正都是领导安排的。我们也在纳闷呢。你说，本来生产的好好的，怎么就突然通知停工了呢？突然通知？那停工前就没出现故障什么的？没有啊，都挺好的。流水线也没有什么故障。哦，对了，说是要排除安全隐患。
你是不是也觉得这个事儿很奇怪？嗨，你还敢偷摸溜进来？我不是故意的，我不小心走进来的。我在你们这太大了，我迷路了，对不起啊。我在哪儿？来，进去。去，说的。我跟你说啊，等下报警了，你自己解释啊。大哥，你就把我放了吧，我又不是坏人。放了你？我跟你说啊，我今天放了你一个人，明天就100个你这样的人进来，绝对不能轻饶。值班室，去门口接一下钟总。哎，好嘞好嘞，我来了啊，坐好了啊，老实待着啊。哎，钟总是吧？对对对啊，厂长跟我说过了，说你要过来，咱们要不现在就去见厂长？行，哎，好，走，这边啊。哎，等会儿，不是，这是什么情况啊？啊，刚抓了小偷。小偷啊？这厂都停工了，小偷偷什么？嗨，这我也不知道呀。这小姑娘鬼鬼祟祟的，问她什么都不说，她跑到里边去打听，也不知道打听什么。我一看就不像好人。哎，待会儿帮我美言几句啊，周总。嘿嘿。你这个保安啊，好人坏人分不清楚。这是我请来的客人，你这么给我关着。妈，客人呢？妈，误会了，不好意思，误会了。哎呦，不好意思，误会了啊！哎呀，你跑这么大老远过来干嘛呢？我要来找厂长。我就洗洗睡吧，别跟我添乱。啊，带我去见厂长。哎，好嘞。这边，这边。哎，我也要去。哟，周总，来，快请进，坐。哎呀，早知道你来，我过去接你啊。哎，这么点小事就不麻烦厂长了。哎，周总，以后有什么事儿给我打个电话就行了。哎呀，最近工厂停工，损失很严重。我过来呢，就是想看看工厂什么时候能开工。哎呦，这回可能疏忽了。这事儿，要不晚上一起喝酒，咱慢慢聊。不了，我就是想知道最快什么时候能开工。哎呀，这安排工程师全面检修，满打满算，准备要中秋后才能开工了。我这心里啊也十分着急。其实你也知道，我在这厂这么久了，我也不想缺货呀，是吧？那个厂长，我问了一下工人，他们说这个生产线没有出现问题。那既然要停工检修，您得给我们个说法，到底是哪个环节有了问题？那我们肯定也会理解和支持的。就是安全隐患这个事儿吧，它其实是个大事儿。你看啊，它一方面是人身安全，一方面呢是生产安全。可是这个安全，它到底应该怎么安全？我觉得还是应该把安全放在第一位考虑，是吧？这事儿呢，它肯定很重要，是吧？你们呢，肯定也放在一个很重要的位置上。所以我觉得呢，我们等，所以您是怎么确定这个安全有问题的呢？嗨，这发现问题呢，它就要解决问题。那如果我不全面检修，我怎么知道它有没有问题啊？是吧？这个问题啊，都是在检修中发现。哎呀，行吧，那我们就走了。看厂长这个样子还挺忙的，那就不打扰了。别走，晚上一起喝点吧。不了，走吧。啊，哎，真走啊？我送。那我不送了啊。真没看出来你是这种人。我怎么了我？你还看不出来吗？厂长很明显在隐瞒一些什么。你作为一个老板，为什么拆穿他？而且，你只要施加压力，他肯定能出货。我才刚来公司负责工作没多久，还都不知道是谁放这头消息。这么硬来的话，肯定是不妥的呀。哪里不妥？为什么不妥？你坑我一个人就算了，你还要坑我们公司？你知不知道，如果你们公司打的款收不回来，所有成本要我一个人承担。算了，跟你也没什么好说的。不管我做再多，在你眼里什么都不算。真是看错人了。喂，真的假的呀？
哎呀，又到了发奖金的日子啦！还完信用卡，又要期待下个月发工资了。是啊，还信用卡，不让赚钱的快乐也消失吧。虽然吧，但是吧，有一些事儿确实可以让人忘掉一些烦恼。要不我们商量商量晚上吃什么？哎，每个月公司都有一次聚餐，我们得选个好日子了，比如今天。你们去吧，我还有事儿，我不去了啊。今天晚上大家一起吃火锅，我请客。老大这么好，谢谢老大，谢谢老大。高贵，老大很少请客的，有什么事儿吃完火锅再说，啊？对呀，一起去吧。哎，好吧。小高，我先走了。你还不走吗？你快点，我们都等着你呢。啊，别等我了，你们先吃吧。高贵的工作积极性让我们职业干饭人看起来都自惭形秽啊。哎，娟然姐，等我一下。来了。高贵，哎，快点儿吃饭。啊，我再忙一会儿，你们先吃吧。啊，快点啊！哦。哎，你们部门今天不是聚餐吗？你怎么还不走？别告诉我他们又没叫你。叫是叫了，我这不是没什么心思吃吗？面对这个雷，你打算怎么处理？自己还信用卡，公司付的所有成本由我自己承担。你说什么傻话呢？你这是打工，不是创业。哎呀，现在信守承诺已经是我最后的尊严了。不管怎么样，这件事情我肯定要负责到底的。大不了我就多找几份兼职，能多赚一点是一点吧。那我下班啦。这怎么还没开麦就提前不服了？这就是饥饿营销，别太把自己当回事儿。继续见，我们本来也没想买。粉转黑，是不是骗人的？毕竟工厂的停工问题也不是我们信达公关的责任。哎呀，我们当时双方签的合同，你应该看得很清楚了吧？里面有免责条款，白纸黑字写得很清楚，根据最终销量结算账款。现在销量为0了，我们无需支付。现在的这个局面是我们双方都不愿意看到的，但是本着合作的契约精神，贵公司是否应该承担一部分的损失呢？把工厂的生产线的问题推卸给一家公关公司，这样的话传出去，估计也会被同行笑话吧。你要明白一点啊，但凡我有一丁点办法，我都不会让局面变得如此难看。但现在一切只能按照合同走，我们确实没办法付款。明明是工厂的问题，为什么要让信达公关承担费用？钟总，让供货商先垫款是您提的。哎，不过我知道您的出发点一定是为了节约公司成本。可是这是工厂的问题，我没有说过这部分也得他们垫款吧？这就是我们下属要替您分忧的啊！你没想到，我想到了，而且我白纸黑字的写在合同里了。这就是我对公司的忠诚，我绝对不会让公司损失1分钱的。不过公是公，私是私，你要觉得良心过意不去的话，自掏腰包解决问题，我也没意见。
这车不错，确定都卖吗？卖。赛车也卖吗？卖。签字。求求了，别再问我该怎么办了。虽然我有 Plan B， 但好像确实不是什么好办法。真是替你着急。雨珊，你现在替我着急也没什么用，让我自己待会儿吧，我好好想想办法。是这样，孙副总，你把之前印刷杯桶印刷厂的未结清的款项给结了吧？谁掏钱？我个人承担。不是，周总啊，你听我一句劝啊，你说你哪来的钱啊？你可千万别为了筹钱走上歪门邪道啊，毁一生啊！想多了，正道。那行，我现在去给你打款。哼，哎呀，打款，他这是干什么去了？他说要帮信达公关付款。什么款？就是信达公关那个中秋促销项目的印刷成本，当时不是让他们传单吗？这后来没出货，所以那个钱，这不他要自己掏腰包解决问题吗？这也太不专业了。我看啊，他就是想在他那个小女朋友面前显摆显摆。他我还是了解的，平时花钱大手大脚的又不存钱，怕是无能为力吧。你好，想好了吗？来吧，美女，上车吧。等一下，喂，真的啊？太好了！那个大哥，不好意思啊，我不用了。哎，干什么呢？说我呢？钟总，中秋促销方案现在已经彻底失败，整个季度你有弥补措施吗？你有好好听我说话吗？现在已经火烧眉毛了。我都知道，我还以为你们只会反对我做的任何决策呢。难道你心里就没有个解决方案，直接来找我这个代班总裁签字吗？我反对的是我认为会扰乱公司正常运转的部分。钟总，你要明白，我从大学毕业就一直在这家公司工作，我对这里是有感情的。如果公司真的出什么问题，我是比谁都要更着急、更焦虑的。能有你这样的同事，我真的很欣慰。我哥好眼光。所以你有什么计划呢？没有。你呢？先去找孙副总监商量一下，也让我再好好想想。
啊，我的心好痛啊！我跟你一样，最近把我所有的宝贝都卖了。感受到心尖尖的疼痛了吧？哈哈，不过我最近超顺利，好运传递给你。那我可得沾沾喜气，听说好事都会成双。给工厂的款解决了，最近在公司没再遇到麻烦了吧？感谢钟总的支持，接下来会继续全力以赴。妈，我那双袜子你给我放哪儿了呀？我到哪儿都找不着。你说又塞柜子里了？是这双袜子。哇！妈，你说他们能给咱退吗？差不多吧。哎呀，亲爱的，不好意思，亲爱的，不好意思，久等了。哎呀，刚刚有个客户非得让我去，我这不抽时间出来见您了，亲爱的。亲爱的，今天怎么来了？我跟你说，来的真妙，赶上我们周年庆了，充5000送2000的活动，亲爱的，要不要考虑一下呀？那个，我们来是想问，这张卡没有消费的部分，可以退款吗？嘛，然后再等3个月给您答复啊。那，咱们走。那您慢走啊，亲爱的。那卡不退了呗？没事，妈，咱再商量商量，总会有办法的啊。经理，又见面啦！我们今天还带了好多亲属来，大家排好队，哎，有点秩序啊，有点秩序，排好了，排好了。大姐，你看你想做什么项目啊？哎，就这个至尊美丽重获青春48套餐 A， 套餐 A 刷卡。亲爱的，你这样做不符合我们店里的规定呢，亲爱的。怎么不符合规定啦？您自己说的，这个卡可供个人及亲属使用。对的，亲爱的，那其他人不能用的，亲爱的。怎么是其他人啦？他们呢都是我亲戚。对，我们都是亲戚啊。行了，你也别愣了，赶紧给我3姨安排服务吧，亲爱的。别说了，真的，再见啊！那，咱这也算是变相的把卡给退了。哎，芳芳，哎，我也做好嘞。是吗？好滋润的你，谁弄的？哎，谢谢。5折以后是438。哦，好，你给我400就行了。太值了。好，过去了啊。哎，谢谢。芬芳，这么高级的店，你要不给我折扣，我平时还舍不得来了。以后还有这样机会啦？哦，有。这里的卡的基本余额都用完了。哎，不过明天是美发店的专场，你要想做个时髦头发，
别错过机会啊！哎呀，真是太感谢你了，芬芬。哎，我再多叫几个姐妹一起过去。是吗？太好了，好了。好，那我先走了啊！再见，明天见哈。哦，感谢啊。哦，天哪！您的牛排请慢用。谢谢啊。好香啊！啊，太久没吃，我都舍不得吃了。哎呀，是啊，我跟你说吧，我好久都没有，别说吃，我连看我都好久没看见过这么好吃的东西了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如果今天我要是再拿不到钱，我都想用那个信用卡了。哎，干嘛呢你？快吃啊！要是越好看的，你可得帮我挑一下。那肯定的。哎。高贵，阿姨好！哎，你们也在这吃饭呀？是啊。高贵，这么久没见，你都在忙什么呢？我最近就忙着工作呢。哎，对了，高贵啊，我们俩一会儿要去参加一个品牌发布会，还有个空位，要不要一起呀？我就不去了，一会儿还要加班呢。那行吧，那我们就先走啦。阿姨，拜拜，下次再去，下次见，拜拜。你过去跟他们不是好朋友吗？你不跟他们一块儿去玩玩？可能是处境不一样了吧，总觉得现在跟他们在一起，有点不太自在。哎，快吃吧。哎呀，忙着呢。既然公司现在乱七八糟的，不如我们帮小钟总铺路啊！我感觉他离滚蛋不远了。要是公司没有了的话，不光是他要滚蛋，连我们一起滚蛋。怎么回事啊？今天负能量这么重吗？你不觉得这次的停工是杀敌800，自损1000吗？错过了这个黄金的销售期，我们的损失真的太大了。要让小钟总失去权威，难免要有点损失的吧？现在就是个好机会啊！公司的状况你和我都了解，要是这么一直亏损下去的话，很有可能被集团彻底放弃。公司是美滋味集团的，在其位谋其职就可以啦，又不是我们的。你不是天天把公司利益放在第一位的吗？不是，你今天怎么回事啊？不对我阴阳怪气的。孙总，我问你，这次工厂的停工检修是真的有安全隐患，还是人为因素制造的安全隐患？我在工厂那边也认识几个人，他们跟我汇报说，话不可以乱说啊！现在万事都要讲究个证据，不然就是诽谤喽。话说回来，虽然公司有损失，小钟总有损失，但是对于咱俩未来的发展，没有损失吧？不管小钟总是主动离职还是被动离职，咱俩未来都会更上一层楼的。我确实很想升职，但是不能损害公司的利益。如果再有下一次，我一定不会再沉默了。陆总监，陪我出去见个人。好的。我希望你能好自为之。你还记得我上次跟你说过的那个萌芽熊动漫公司的林总吗？嗯，我跟他已经达成了口头合作意向。他们那个 IP 呢，在各个年龄段都特别受欢迎，美堂将会成为他们公司对于零食类产品展开联名合作的第一次试水。确实，像我这种平时不看动漫的人都知道他们的动漫形象。如果能够跟他们合作的话，对于我们美堂是非常好的。只不过，哎，林总，哎，你好，你好。这位是我们公司的陆总监。哎，要不然我们打2局，放松一下，热个身。那2位老板开始吧。我不是特别会打，而且我还有几个邮件需要处理一下。那请。
行吧，来。哎，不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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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我真的是尽力了。哎呀，林总，我这水平啊，没办法陪您玩。要不然这样，咱们先把合同签了，改天我带您赛车去。这个先不着急，那个再等一等时机啊。林总这么说好像非常没有诚意啊。我们钟总平时是非常忙的，今天是刻意调整了档期来见您。哎，林总肯定也是挤时间出来的，这一看满满的诚意嘛，对不对？要不这样，我跟陆总监打一局，如果陆总监赢的话，我就把这个签了，怎么样？好。1比0。2比0。10比0。行吧，那就不耽误大家的娱乐时间了啊！签完我们继续。哎，你刚刚不是说不会打球吗？但你为什么打球打得这么好？我在大学一直是羽毛球队的冠军。你大学就开始打球了？在这里签字。还有衣服。要不然这样吧，我先走了，感觉有点多余啊。哎，不是说这签完合同就走啊？不是说要打球的吗？陆总监有时间啊，让陆总监陪你接着打。如果今天太累的话，明天给你放天假。哦，我先走了。我们再打2局吧，看你打那么好，你可以指导指导我一下。再说了，我打的也没那么差吧，这技术还行吧？确实你的捡球的技术呢还不错。至于打球吧，咱们下一次。怎么感觉遇到俩骗子了呢？钟总，我们拿到了新的动漫 IP《萌芽熊》的角色授权。哇！所以呢，现在就是开会讨论一下，怎么样探索一下新的方向，把整体的销量给拉起来。也不能让你辛苦做的那些杯桶扔在仓库里吧。星兜的这个动漫形象呢，它的设计灵感是仙人掌，这个是从小朋友到大人都是可以购买的。像小朋友呢，陆总监，要不然咱们中间休息一下，吃个饭。好，那休息40分钟吧。会不会有点赶？钟总，现在不是好好吃饭的时候。好的，好的，听你的。啊。那钟总，我也去便利店吃个饭哈。我点了外卖，我去拿，你等我一下。钟总，这些外卖都是你点的？对啊。我们老大张总监之前也给我点过，哎，跟你点的一模一样，你们真有默契。啊，是不是那天晚上你加班在办公室里吃的那些？对啊。那是我点的，快吃吧。你点的？你干嘛给我点这些啊？你们张总监呢？之前问我给你的工作任务多不多？要不是他问，我也不知道你为了我们公司这个项目每天熬得不睡觉。你要是给我3长2短，那我岂不是要负责任？谢谢钟总。好，给。喂，想好马上过来。啊，等你回来一起吃啊。我说我这个
这是给你们最好的一个建议，一定要听话，懂不懂？是。一会儿回去呢，把这资料给我弄好，给我啊。好。哎，你们先回去。哎，好的，师傅。哎呀，这个小钟总，哎呀，这，我给叫个车。不用了，就2公里。等你车到了，我人都到了。总裁出门，那蹬这个，咱不体面。哎，你那个心爱的小摩托车呢？好久没见他了呀！我这说到他，我想起他来了。他之前不就停这儿吗？卖了，不然哪来的钱给新达打款？是吧？不至于。行了，不说了，我先走了。你回去跟他们说一下，会议明天再继续。行。慢点蹬啊，钟总，比不上小摩托车啊你。陈高贵，你打包回去吃吧。小钟总一时半会儿回不来了。啊？他干嘛去啊？小钟总干嘛去？还得跟你汇报吗？打包带走吃。哦，我知道了。高贵，我也是刚刚才知道，小钟总为了给你们付款，把他心爱的摩托车都给卖了。那可是他的命根子啊！你们可得好好工作，才能对得起他的付出。你是说，中秋杯桶的印刷成本，是钟总卖车才付的？嘘，得保密，不能让别人知道。老大，我听说钟总是把摩托车卖了才给咱们付的钱，他没出公司的钱，你说这该怎么办呢？现在他怎么办都好，哎，你呀，真不知道怎么说你。操心吧，确实对，但是你的位置也不需要操心这么多。喂？什么？我这就过去。哎，这些东西啊，今天都要运走，可不能再留在这儿了啊！谢谢。你们那个赶紧忙。啊，你好，问一下，这是什么情况？为什么突然要把货都拉走啊？啊，现在仓库经常出现故障，我们要清空仓库进行维修。你们这些货呢，就不能再放在这儿了。那这样，能不能等工厂一出货，我们第一时间运出去？现在不拿走，可就报废了啊！哎，别捣乱。不行，起码等钟总发话了再说。这是孙副总让我们搬的，走开。赶紧躲开！这批货谁都不准动，我看谁敢动。领导，这到底听谁的？这什么情况呀？喂，孙副总，这批货就留在仓库里面。毕竟我现在是老板，如果你要玩的这么过火的话，大家谁都不好看。钟总啊，钟总，你听我说，喂，钟总。好啦，都清点好了，一个都没少。你怎么这么不珍惜自己的身体？刚才那种情况多危险啊！不管什么事再着急，你也不能拿自己的生命开玩笑，对不对？我不也是没办法吗？你都把自己最爱的摩托车给卖了，就为了付这些钱，我肯定要好好保护的。我倒是无所谓，我配套头盔都没了，我要车干嘛呀？哎，你说刚才我要是晚来一步，你会怎么样？
钟总，谢谢你过来帮我。上次在工厂是我误会你。我也是身不由己。你好，我们要下班了，你们不走吗？走。啊，我们不走。我们不走了，我们留下来守着箱子。你先回去吧。好，那我先关灯锁门了。趁着这个机会，不如咱们就好好聊聊，跟这个萌芽熊动漫合作究竟要怎么进行，怎么能把这批货卖出去。这样吧，天亮之前，我们俩把所有细节敲定，等明天天一亮，咱们就直接装货送货，怎么样？哦不呀！哎呦，你当我想啊？我这些脆弱的小神经，再也经不起你们公司有任何状况。我也从来没有想过当这个老板会经历这么多事情，而且没有一个标准答案可以参考。我也想不到，我回国就这么短短一段时间，所有倒霉事儿都跟你一起碰上了。哎，你有没有想过一个问题？自从我当上了这个总裁，碰见的所有倒霉事情也都是跟你在一块儿。你看这个仓库锁上了门，就像我们回不去的过去，回不去了。我还挺喜欢这么锁起来的。我小的时候呢，跟我爷爷一起卖爆米花儿，他有一个小屋子是专门放玉米的。到了后来呢，我就把那里当成了我自己的秘密基地。我有个朋友跟你一样啊，你们好像啊。男孩吧？跟你有什么关系？小男孩一般都喜欢那么玩。你这么一说，我还想起来，小时候吧，我住在老宅，那时候有一个杂货间，我平时就喜欢把自己关在里面，跟大人玩躲猫猫。我们现在这样躲起来就挺好的。等到明天早上出去了，又得变回成熟的样子，继续做大人了。谁想做大人？真要工作吗？我有一个想法，咱们这次美堂中秋促销本来就是童话世界的画面，正好有了和萌芽熊的合作，萌芽熊的风格也是童话风，不如就融合在一起，受众就主打社畜吧，而且这样还不受限于节日这一天。我们还可以给这个萌芽熊安排一些语录，比如说本宝宝今天不想加班，老板放过我，我想早下班之类的。然后我们还可以把爆米花和萌芽熊贴纸一起售卖，这样还可以2次曝光。这个方法好啊，来吧。喜欢你浅浅的笑，雨后般晴朗，想和你乘风破浪，看暮色极光，心砰砰乱跳，星河闪耀，你是人间美好。喜欢你给的拥抱和温柔目光，想靠在你的肩膀，乘顺风微扬，爱从来不会知道空气弥漫爆米花味道，心动的乐章，只为你走上到云和海洋，只对彼此环绕，我们一切刚好，你出现在我故事每一行。喜欢你浅浅的笑，雨后般晴朗，想和你乘风破浪，看暮色极光，心砰砰乱跳。这是我们钟总，这怎么？哎呦我的哥！